大早在兔仔监督下学习了各种落水自救技能。下水时，我已经模拟了无数个帆船被鲨鱼撞飞的景象。我不要，我害怕，我胆小。他们等下来拱我们怎么办 ？Hello， 哇，今天在划船哎！哇，你这好快啊！我的天哪！没有划过这种坐在里面的。water 就是有点吓人。对，你不知道这个水里会有个什么东西。我们是不是要退一退啊？不用，但是海豹堵住了我们的去路。啊，海豹在这里，他不要过来拱我。哇，还挺漂亮。我挺害怕的，我有种敬畏自然的感觉。这边有海獭，你要过去看吗 ？Hello， 哇，今天在划船哎。今天好害怕。哦，这个是大磁湖。是吗？前面嘴好长的那个。靠你划了。你就录像。我负责游泳，哇，好厉害 ！Hello， 哦，你看这个水是水草吗？哎 ，GoPro 可以放到水里吗？啊？可以。我下来吧。是吧？哦，不知道能不能拍出来这个海豹。大哥被我们包围了。哦呦，不错呀！哇，这个很专业呀！哇，我感觉我很享福啊，在这里，根本不用划，我只负责拍摄。我的桨还不小心在水里增加了阻力，真是不好意思。Hello， 在拍它呀。你好，小海鸥。哇，你好像还是比我快的。啊？你滑起来好像是比我快的。啊，我的腿有点疼，因为一直在使劲儿。看你。划船还在那里搞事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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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的这位同学的辛勤的身影，哇，你这个好快啊！我的天哪！哇，超厉害的！哎呦，还有点晃。拉起来比较轻。啊？怎么了？对了。什么？你不是说有点晃吗？我就。哦，没事，我喜欢这种晃的感觉。turn 了，我们到了。哎，我都看不到，它在哪儿？在镜头里我都看不到。哎，为什么我的镜头里根本看不见它？哦，在那我看到了。它在吃东西。Hello， 哎呦，快！我们要搁浅了，划这个一码，感觉真的是差不多了。差不多。太远了，感觉有点累。我反正不会想住这上面。荷兰那边很多这种船屋。怎么了？我们怎么靠岸呢？